继续来关心俄罗斯总统普丁12月25号表示说呢，他已经准备好跟乌克兰相关的各方啊就可接受的解决方案进行谈判。另外在22号呢，普丁也公开表明俄罗斯希望结束战争，他说我们将会努力结束这一切，当然越快越好。好，普丁频频释出和谈的讯号啊，这个到底是想要尽快结束战争的原因是在哪里呢？大使您觉得？当然没有人愿意一直打一场战争的啦，这样拖下去。对，而且这场战争可能也都超过当时加入战争的时候当时的预期，打了那么久。对。那当然这场战争它的基本上能够打这么久啊，我就说穿就乌克兰能撑这么久，那当然还是美国的支持啊。所以普丁一开始就讲，我是在跟北约打，我不是在跟乌克兰打。那就是北约。可是现在北约本身的话，看起来除了英国以外，北约其他国家对这场战争兴趣也不大，因为付出代价也很大，尤其德法。对，德法对这场战争事实上看法已经变了。那这个是一个变数。那可是问题，美国的看法有没有变？那美国看法看起来也要变，因为美国共和党要掌握了众院以后，明年这个新的国会可能在拨款，或者对于这个开一张，他们已经说了我不开这开空头支票了，不是就是说空白支票了。那也就是说将来拜登要再给予这个乌克兰食物军，不管是这个军援或者金援，可能不会现在这样子那么畅行无阻了。那在这个情况之下，我觉得泽连斯基自己心里应该有一个数，因为他这场战争他没有外界的资源的话，纯靠乌克兰人的血肉之躯的话，他会很惨烈，也撑不下去的。所以我想进一步请教您就是说因为这两天也看到外长也讲话，就俄罗斯的外长说现在真的是一个可以谈的时间哦。那是不是就是告诉你说你现在不谈，那我接下来没有？我觉得这都是一些迹象。OK， 这些都是先冒出一些真相迹象，有些是试探的，有些是怎么样，有的是预告性质的，都有可能。那不过整个大气氛看起来是有谈的迹象。前两天有一个新闻我也蛮注意，就是泽连斯基他打电话给 Modi， 大概印度的他主动来讲。然后 Modi 事实上的话，他对于这个 Putin 来讲，他也是有很强的这种个人情谊的关系印度跟俄罗斯关系也是 special relationship， 有一种特别关系，几十年了。所以这个电话我觉得很有趣。那所以我觉得另一方面就是说俄罗斯的这个所谓国家安全委员会的这个副主席马维德韦杰夫上个礼拜也突然在北京出现。那所以这些大的这种巨头之间的互动我觉得它都是一种做一种结构性的在转变，也可能是转坏，也可能是转好。对，那这种巨头之间的这种互动我觉得都是在做这种大方向的调整的。那现在看起来好像是有和的迹象，有和的迹象。那不过很多国家在谈判之前都会拉高自己的姿态。那前两天普丁也特别说了，他要征兵50万，然后呢，他要进入暂时经济体制这些他都做了一些拉高态势。那可能是准备怎么讲呢？到谈判桌上，他有更高的这个更多的谈判空间了，是扩展一个谈判空间。不过整个看起来，这一些不管是 Putin 还是这个 Zelensky 的这种他的讲话的内容我们在过去300多天里面没有看过，这样子互相唱和的讲，尤其对于和谈这件事情，俄乌的这个局势像刚刚大使讲的说有好的迹象，您觉得是不是也是往这个方向？我觉得关键还是美国啦。美国如果不放手，没有人能够压制乌克兰激进派，也不是乌克兰说了算不，因为没有人敢说我要和谈嘛。所有人只能够表现强硬嘛。不然人家就说你是投降派。那美国会怎么决定？美国现在显然还没有要放手嘛。我认为拜登认为乌克兰这个议题对他的民调有帮助，所以在他宣布竞选连任之前，他不会放手。明年又是大选年，而且一般都估计明年第一季拜登会宣布连任。所以你怎么可能放手呢？而且你要知道，共和党正要针对他的儿子发动调查嘛。Hunter Biden。那 Hunter Biden 的聚焦点就是他在乌克兰做的事，
所以拜登这个时候不好对乌克兰做莫名的压力吧。所以顺着您的这个逻辑去想的话，这个战争我非常不乐观，还要再拖。我认为明年第一季可能不容易看到结果。OK， 不过这个确实也造成就是说包括像通膨啊，因为战争造成了通膨，然后还有像是油价的波动。这个标普全球的副董事长耶金在12月26日他就表示说，石油市场呢30年前才真正实现了全球化，但是随着欧洲对于俄罗斯的石油因为这个战争的关系实施了禁令，再加上拜登政府的价格上限的概念象征全球石油的市场走到尽头了。耶金表示说，俄罗斯的油价呢目前在44到46美元，比俄罗斯2023年预算依据的每桶要70美元还要短少33%。在需求面呢，最近这个中国大陆的解封让纽约石油期货上涨了0.92%，每桶到了84.63美元。好，俄罗斯的原油现在这个价格是不如预期的哈。那但真的是说是拜登定价上限的策略奏效了吗？还是说是刚刚讲说禁令的影响，还是有其他的原因呢？老师，几件事情啊，第一个10月份的时候，这个拜登他们希望 OPEC Plus 可以这个增产嘛，但不但没有增产，会减产，那就是这个俄罗斯跟沙烏地阿拉伯他们决定，然后所以后来现在在12月的时候，拜登就有这样的一个 EU 或 G7 就定了这个60块钱的一个 price cap 给 Russia， 那今天开始就是那个普丁就开始说，明年2月开始，那只要你走这一个流程的60块钱的这种 process， 我就不卖你油了。然后一直到这个明年的7月以前都是大概是这样一个状况，所以它是一个好像在打牌一样，一张牌再一张牌再一张牌。那欧洲基本上跟 Russia 就是 say no， 就以后就是那个欧洲就不会再跟那个俄罗斯买油了。那美国是最大受益者嘛，那所以欧洲的选择的代价就是你要跟这个美国去买一个比较贵的油。那坦白讲说，这个欧洲一直致力于这个替代能源、再生能源，可是今年全世界这个这个用煤炭的事实上是成长的。所以这个也就是说，这是一个现实。那这也是这个先进国家对这个新兴国家一个剥削，你不能够用煤炭，我需要用所照样用。那这个美国已经变成世界的第一大生产国，所以他很高兴把俄罗斯从这个这个体系，这个 G7 EU 体系踢出去，所以这很简单。那俄罗斯反过来讲，他要卖给中国，卖给印度，那对中国印度来讲，他是需要油的，而且油的需求量是增加的，他可以买到比欧洲更便宜的油，他也是很开心的。那另外一个就是说土耳其本身通货膨胀非常高，那一直很想在国际上有话语权，所以俄罗斯的油可以透过土耳其再做一个再分配，所以基本上来说大概是这样一个态势。但是油价来讲的话，就是说刚有提到明年上半年，因为就是一个2020年 COVID 一个 repeat 在2023年，然后全世界就开始做这个阳过阳康到70%的一个希望达到核饮面的体，所以上半年的经济需求应该是疲弱的。所以中国人即使你把它放出来，他也还不太敢大幅的消费，所以这个是一个变自发性的，本来起码在上半年是如此。对，所以然后到下半年中国才有可能跟世界做接轨，才可能再影响。那明年很清楚的是一个这个东升西降，就是说美国欧洲就衰退，那亚洲就是中国印度他们就是会比较好，所以基本上然后再来欧洲就是被消费，大家就是来消遣欧洲，那大概就是这样的状况。不过照这个耶金所说的话，如果是全球石油走到尽头，世界经济会发生什么变化呢？委员，就到尽头很难说尽头了，我认为它价格还是维持，我认为还是会在60块以上啊。它也不可能跌破了。因为如果有经济发展的地方，像中国跟印度还有东南亚，那需求量也相当大，对不对？所以我认为要跌破60并不容易了。所以如果是说我们讲说上半年经济可能还是呈现一个比较疲软的状态，焦灼了，焦灼。那复苏的话就要看下半年了，就是直接要看下半年的话，也许可能不包括欧洲了，至少欧洲还是会在欧洲起不来当中起不来。OK， 大使您觉得？
明年的全球经济火车头非中国莫属嘛，中国大陆是全球第二大经济体，如果你是5%的话，那你不靠中国靠谁呢？你美国是0.5%啊，欧洲可能是零跟可能是负的，那这都没有成长空间，你只有中国大陆第二大经济能够5%，那它可以带动很多其他的经济体啊，区域的经济发展，要不然你全球经济怎么成长？你总要有一个带头往前冲的成长的一个大的经济体。那现在看得很清楚的，就是说欧洲不衰退就不错了，美国在衰退边缘，那中国大陆现在就看解封的情况。那你的高峰期如果第一季，感谢小伙伴们的支持，环宇全世界订阅已经突破500,000了，还没订阅的朋友现在赶快动动手，按赞订阅加分享，开启小铃铛，让我们一起关心全世界。